大家好，我是红火球。我们今天要来介绍 Takara Tomy 的小汽车120款里面的107号 Lancers ISFCCSR。这个其实在那个各大文具店都基本上都看得到这一台啊，因为这不是什么特别稀有款，所以很好拿的。那我们就先把它打开吧。这一台是已经开过了，所以这是对，这是我买的，以前就已经买好了，已经开过了。然后基本上 Takara Tomy 的玩具品质保证是一定的，有没有？这就是它的小汽车。然后我基本介绍一下这台车啊，这台车是在2011年的时候推出的，不过它是赛车，所以它没有正式的发售日期。然后也因为是赛车，所以很多数据都是随时在变动的。它的底盘都有做出来，还有那个 Takara Tomy 的那个，然后它下面还有写型号跟 Takara Tomy 的商标，然后有写，它这边写这台车是2012的呢，跟我查到资料有点不一样。然后它的基本资料有2011年推出，还有 V8 的引擎，还有大扭力的特性。然后因为是赛车，所以数据规格都没有太多的说明。不过我大概找到的资料是，经过改装之后，它有到423匹的马力，跟 51.5 公斤牛顿米的扭力。然后车重轻量换到极致之后，只有1400公斤，算是一个非常轻的车啊，1400公斤虽然引擎应该就占了大部分的重量，所以应该还是比一些小汽车还重。不过它是赛车，所以是很轻啊。好啦，那这就是这一次的 Lancers ISFCCSR 的开箱。还不错。我来讲心得的话，它的赛车涂装超帅的啦，而且又是日本车，日本车就是有种说不出的空力套件满满的感觉啦。那就下一台再见喽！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。这台 Infinity 的赛车不错吧？有没有？他妈妈 Tomy 的东西就是做得很好啊，要不然也不会流行全世界。然后这次已经是我第5次做结尾啦，这次不要再私交了，拜托。那我们下一台车再见喽！